因为滞留在湖北2个多月，已经快花光积蓄了。然后这样的价格真的让人没有办法接受。中国湖北解封，台湾人终于可以回家，政府以包机处理，但不少驻湖北台湾人不满，机票贵，而且还得跑到上海搭飞机。湖北距上海有823公里，坐高铁的话就需要6个小时。带一个这么小的小 baby， 还有行李。 对我们来讲，真的是非常的困难。第3批包机采另类包机模式，指定华航现有固定航班，从上海浦东机场起飞，桃园机场降落。3月29号、30号各一班，都是晚间7点50分起飞，9点50分抵达桃园，一班可载220人。抵达后一律送往各地检疫所集中检疫14天。而班机上没有其他旅客，只有滞留湖北台湾人，而且原本每班可载358人的机型，只载了220人，座位间保持安全距离。机上2位机师、11位空服员，但目前已经有超过440人向海基会报名。飞机票嘛贵吼，希望讲政府吼会当安排互阮吼，会当讲亲像顶一届、第2届包机安尼，我咧华航安尼一单，东航一单。 还有至湖北民众上网查票价，指定班次参考售价，一人要将近25000多台币，认为实在太贵。但确切票价还得等指挥中心发布。我们会根据这个定位的人数，再来决定是否再洽华航协助增加指定的航班。武汉跟湖北连北京都还不同意他们入京。 可见那边的传染病的风险还是存在。中国媒体报道，连北京都要求国人入京一律隔离检疫。台湾另类包机一次让大批国人回家，也得慎防产生防疫破口。35冠张慧琪报道。